天雷为啥不劈污秽之物嘛？相传很多成了精的东西都会用女人的内衣或动物的胎盘和包衣作为抵挡之物来躲避雷劫。今天这件诡异的事情发生在上世纪80年代，是我大姑年轻时候遇到的。记得那次奶奶让她去镇上的三叔公家送咸菜，早上走的时候还晴天瓦日的，一路上溜溜达达还挺愉快。结果刚到镇上就阴风四起，黑压压的云瞬间遮住整个天空，只听咔嚓一个闷雷，随即下起了倾盆大雨。这豆大的雨点子砸得大姑不知所措，到三叔公家还有好一段路程呢。这雨越下越大，情急之下，大姑随便找了个能挡雨的房檐，先避避再说吧。本以为送完东西还能去集市上转转，这么一来又泡汤了。大姑四下张望着，刚好对面不远处就是那个荒废了好些年的小庙。让她感到诧异的是，今天的雷出奇的怪，眼看着奔着小庙就来了。大姑心里开始犯嘀咕，无意中又看到山里影影绰绰跑过来一个打着红雨伞的人，眨眼的功夫就来到了眼前。原来是一个怀着身孕的女人，不过她那一身鲜红色的裙子还挺诡异。突然一个炸雷从天而降，那女人慌慌忙忙径直朝荒废的小庙去了。奇怪的是，大姑亲眼看见那女人来到门前，可却怎么也迈不过那道门槛。随后从里面窜出一种无形的力量，女人猛地往后一退，一屁股瘫坐在那。大姑见她有孕在身，可经不起这番折腾，赶忙叫她来这边。没成想那女人坐在地上一动不动，完全不顾忌被淋成落汤鸡。大概过了几分钟，这一次她站起身，尝试从不同的角度往小庙进，然而就是那道门槛她怎么也迈不进去。此时大姑再也看不下去了，她试图跑过去劝劝那个女人，没成想此时一个震天响的炸雷轰隆一声径直朝那个女人踢了过去。只见那女人一个高窜出去2米多高，不时好声的叫唤。好多村民也意识到了这雷声可不是善茬，纷纷出去一看究竟。只见那女人比兔子跑得都快，一路朝镇里的方向狂奔。结果那雷就像盯上她了一样，追着她不停地炸。那女人一边跑一边叫，奇怪的是任她怎么跑也跑不出那几米大的地方。大姑看得心惊肉跳的，抬腿就要过去救那个孕妇，结果被一起躲雨的村民一把拽住了。他说这个女人压根就不是人，正常的人怎么可能会遭雷劈呢？这一句话让大姑恍然大悟，回想刚刚的事情，确实处处透着诡异。就在大伙疑惑不解时，只见空中下了一个硕大的炸雷，轰隆一声震天响，不当不正的刚好劈中的那个女人。在场的所有人都被眼前的一幕惊呆了，只见一股青烟直冲云霄，那个女人竟然消失了。不过听雷声是朝山里追着去了。几个好信的主赶忙凑过来看，只见一个黑乎乎的坑里竟有一个牛胎盘，那上头还拴着一根红色的木棍。听镇上人说，原来是有些个东西成了精，用牛胎盘来躲避雷劫。果然当天晚上一个震耳欲聋的大雷从天而降，直接劈向了镇里的后山。后来听救火的村民说，山上被雷炸出个好几米深的大坑，然而那坑里还真有个被烧焦了的东西，早已面目全非。